金曲歌王黄立行刚刚推出了全新单曲《我是明星》，在 MV 中扮大明星，与师妹热依扎合作，依旧火力四射。《我是明星》是黄立行擅长的饶舌曲风，考验舌头转速外，还有暗藏玄机的歌词，其中批判演艺圈乱象，指责无代表作的时尚咖，批评置入播歌，所以他的新歌就采取网络自然发行的方式。一派我自为之的模样。现在的演艺圈跟以前不一样，而且是很有趣的。我觉得有一个点子就够了，还好有现在的快速网络，都可以看到我做的事情，包括这个短片，包括 MV，包括新歌。其实黄立行的这支单曲也算置入，配合在大陆代言的表款，拍成电玩风格。导演安排的打怪兽剧情完全符合电动狂黄立行的喜好，他在 MV 里是人模人样大明星，接着就斩妖除魔，极大的满足了他的英雄梦。